说唱吗？他只是经过你的世界，并没有停留。偶尔听说，谁说关于他你又会触动？曾陪他逛过的每个路口，为何你停留不走？低头想了很多，他曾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现在又站在谁的对面？谁又让你站在暴雨中的街角，淋个整夜？